中国天气网讯，中央气象台9月28日6时继续发布台风预报。今年第24号台风谭美强台风级的中心今天28日早晨5点钟位于日本冲绳县那霸市偏南东方向约440公里的西北太平洋洋面上，就是北纬22.3度，东经128.3度。中心附近最大风力64级45米每秒，中心最低气压为950百帕，7级风圈半径400到430公里，10级风圈半径130到160公里，12级风圈半径80到100公里。预计谭美将以每小时15公里左右的速度向西北转北偏西方向移动，逐渐向琉球群岛南部海域靠近。今天夜间开始强度还将有所增强，29日白天将移入东海东南部偏东海域，以后逐渐转向东北方向移动，移速逐渐加快，并将于30日下午到晚上在日本国南部沿海登陆，预计登陆强度为强台风级14到15级，45到50米每秒，随后将自西南向东北掠过日本国。受谭美影响，9月30日到10月1日上午，日本国九州岛、四国岛和本州岛及其附近沿海将出现强烈的风雨天气。大风预报28日8时到29日8时，东海大部、浙江沿海、福建沿海、台湾沿海、台湾海峡、巴士海峡、南海东北部将有6到7级大风，阵风8到9级。东海东南部和台湾以东洋面将有8到11级大风。台风中心经过的琉球群岛以南洋面的部分海域风力可达12到14级，阵风15到16级。